大家好，我是眼科医师林科如，目前在北部的医学中心工作。根据调查，现代人每天使用3C 产品的时间高达10.7小时，这样一来就会有过多的光线造成氧化伤害。因此，我建议还是要维持体内适当的叶黄素浓度。其实呢，在诊间常常会有人问我，医生，我到底需不需要吃叶黄素？叶黄素吃了真的有用吗？这些问题呢，今天就来帮大家解答。成人每天建议摄取的蔬菜分量是2碗。当你没有办法达到这个标准的时候，会建议摄取一些叶黄素，当做日常的保养，以维持体内叶黄素的一定浓度，就像是定期帮机器上油一样，才能够使用得更久。但是呢，如果当你感觉到眼睛已经很不舒服了，还是会建议寻求眼科医师的专业咨询哦。我们可以看看叶黄素是不是有标示游离型，因为呢，游离型的叶黄素会比一般植化型的更好吸收。但是呢，还是会有人说，我已经补充了游离型的叶黄素，但是还是没有效果。我会建议叶黄素的补充需要定时定量，每天5到6毫克，并且连续3个月以上。如果我只是短暂的補充几天，是没有办法達到保養的效果哦。我是眼科醫師林科如，我唯一推薦傳景葉黃素。船井製衣健康科学世界の信頼。